大规模液化天然气运输船建造项目中海油液化天然气运输船项目首置船绿能营号在上海市长青岛成功交付。它的总长达到了299米，宽度是46.4米，这一艘船的用钢量就达到了25000吨。狮城闪充充话费又快又方便。